我是公关列车长的2019年12月20号，高雄捷运高雄车站，然后红线19:44，什么拍摄室？可是示范所拍摄是开往冈山的19:45，所拍摄是开往冈山的高雄线刚刚是电车160，车号160。车号160，关闭车门。开往冈山的160。高雄线东关西站车，在高雄车站使用。后翼栈道，后翼栈道。开启车门。下一站凹子顶，凹子底栈道喽，凹子底栈道。开启车门。关闭车门。就这两个。
巨蛋高雄 Arena。好多人。高雄巨蛋到了，耶！可以。开往冈山的，刚刚系统刚刚时间是160。关闭车门。开往冈山的160车号160，刚才想刚刚是检测站，巨蛋站16。那个字就那，拜拜。